情侣李娜妍和南希斗因出演韩综《换成恋爱二》走红。李娜妍在节目结束后开设了 YouTube 频道，与粉丝们分享日常。至于李娜妍上传新影片，公开了本页作为播音员工作的一天。只见李娜妍练习了高尔夫球相关节目长达11页的台词。到达录影现场后，在没有 NG 的情况下，顺利结束了所有拍摄，让众人都赞叹不已。李娜妍表示：“托大家的福，我才能做很多新的工作，所以一直很感谢大家，以后也会尽全力做好分内的事情。”表达了对播音员工作的热爱，网友们看到后也纷纷称赞他：“姐姐本业工作太帅了，即使成为话题人物，忠于本业工作的样子，比任何样子都华丽帅气啊！”